哈，打开来稍微看一下，但一到四，它其实总共呢会有几个需求啦。从这边设计项目一到四到这边，那它到底要我们做哪些动作呢？基本上哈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完成的结果哈。这边的话，我有一个完成的档案哈，比如104这个。那实际上呢，它本来提供的题目里面哈，这个是未完成的。里面的话呢，就是要你去假设有点像你今天在那个补教业了哈，比如说或者是一些进修推广部哈，这个帮忙处理一些事务的时候哈，那里面的话有一些资料需要你把它完成的，比如说呢哈，这个人的生日，那到底他的年龄，他是几岁，你怎么算？这个时候的话，如果你还在用，比如说有些人是不是把计算机放在旁边慢慢算哦？如果你是这样的话呢，恐怕你要早下班是一件很不太可能的事情。为什么？因为这边学员里面哈，总共有119个学员。那当你年龄要怎么样可以快速，而且哈还不止这样哦，你要做出的效果类似这样子吗？就是说这边还要出现年龄之外，还要几岁，一个数字之外哈，还要后面一个岁字哈。这个是第一个可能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哈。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呢，那个开课的级别旁边有个所谓的结束日期，这个结束日期哈，你是自己要去算出来。那怎么样算出结束日期啊？题目有稍微说明一下，就是把这个开课日期这一天啊，然后呢看这一个班别，这个班别的代号是 C04， 那你要去查一下 C04。那 C04 的话呢，在下面这边有一个对照表，叫做开课班别，比如说 C04， 那它时数是30个小时，那30个小时意思就是说一周哈三个小时，总共要上10周。那如果要问哈，那你最后一天应该是哪一天呢？这个问题哈怎么做呢？但你可能那有没有什么快一点的方法？而且这边当然不止一个啊，如果底下哈有这么多个，那你如果一个慢慢做哈，恐怕不是好方法。这边的话呢，会等一下会教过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就是说你可以从开课日期去查询后面那个哈，总共有几个小时，然后去计算出结果，你就可以知道最后一天应该是哪一天。这个不是用土法炼钢慢慢做，如果你土法炼钢慢慢做的话，恐怕哈真的要早下班是一件不可能的事情哈。OK。其他还有像新增一个工作表的，所以请各位先把这个题目稍微打开来稍微看一下，就是说这个题目到底要做哪些动作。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这个完成的画面类似这样生日，然后算出他几岁，里面需要一个公式，就类似这样，不是叫你用计算机在那边去计算，比如说他是1968，然后你2015再减掉1968，然后你要算月份，他这个人有没有6月份出啊？应该满的，所以要满一岁啊。如果他不是9月份的话，如果还没满，那你要扣掉那一岁，很麻烦。那有没有什么方式快一点可以完成这一件事呢？当然有哈。怎么做？我们来看一下哈。基本上第一个哈，你把那个题目切到基本资料里面，学这个年龄哈。那这个地方你需要用到一个函数，这个函数的话呢蛮重要的，它那个函数名称叫 DATEIF， DATE DIF， 不过特别注意那个函数蛮特别，一般这个 DATEIF 应该是放在日期与时间函数里面，不过你在这里面是找不到的，因为这个 DATEIF 我稍微查一下 Google 里面是说这个有专利权的，所以这个微软 Excel 它没有把这个 DATEIF 的这个函数放到清单里面，但是呢你自己 key 是可以的，好，稍微麻烦一点点，但是是打，那怎么做哈，你就不能用只用选的，变成怎么自己要打等于，这个可能要自己稍微记等于什么 DATE DATE DIF， 大概就这样哈 DATEIF OK 刮弧之后，这个要自己打一下刮弧，需要有三个参数，第一个参数是你的生日，就是两个日期的比较哈，第一个就前面的日期生日，所以你就指一个生日给他，逗点一下。第二个告诉他说，你跟今天相比较，那今天是哪一天？那你不用傻傻自己打，你打一个函数叫 today， 好 today， 记得后面的话加一个刮弧，加一个刮弧，因为它是一个函数，它就会去
抓到今天日期，再逗点。第三个参数是双引号，再加一个 y， 再加一个双引号。这个后面这个 y 指的就是说，我要你帮我比较前面两个日期相差几年 ，y 是 year 的意思啦，哈。当然，如果你要相差几个月，就是 m， 相差几天就是 d。OK 哈，所以很简单嘛。如果你以后要比较什么，比较两个日期的话，你就前面一个日期跟后面一个日期，那后面的话给它一个参数，后括弧就完成了。那最后的怎么样？打勾，前面有个打勾的，输入的意思了哈，就完成了。哎，47岁算出来了。再来你怎样？这边空点点两下，全部帮你算完了，有没有？哎，那你算年纪就很轻松了。那这个 DATIF 的厉害的地方就是说，它不只是比较它的年的部分哦，它会比一下，比如说这个人哦，六月份已经满了，所以他是47岁。像这个底下有没有11月的？有11月。那1975哈、哦，跟2015哈、哦、相差几年？相差40年，对不对？所以应该这个地方，如果你只有比年的部分哈、哦，它应该是40岁，可是它这边只有显示39岁，为什么？因为呢哈、哦。他的生日还没到，还没到就不算一岁，所以这个人还是39岁，好，应该懂那个意思吧？因为我的像我的生日还没到，好，所以我也不会加一岁，好 ，OK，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，你可以用这个函数 DATIF 就完成你的工作了 ，OK， 好，但是哈，这个题目呢还没有那么容易就放过你，他之后要怎么样？哎，年龄后面请你加一个岁。47后面有个岁，哎，那就麻烦了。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呢？哈，但有几个方法了哈。哎，第一个方法一是，我印象中你可以在后面串接 and 是串接的意思。串接一个什么呢？你打一个串接一个岁 ，OK， 好，然后再一个双引号。双引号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一个字串，表示说，哎，我这个。多少加一个税的意思啦，所以这边的话呢 ，enter 过 ，OK， 打勾看看，有没有47岁，哎、欸、就 OK 了，所以你多少岁就 OK 了哈，你不要说傻傻的自己再打一个税哈，那这个地方你大概点两下，哎、欸，全部就搞定了，有没有？哎、欸，事情就可以交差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以后呢，算税哈，千万不要。拿一个计算机在旁边慢慢敲，我真的有看过有人这样做事情的，我真的是不知道说他这个如果资料少还可以，如果资料多的话，像有些那个资料都几万笔的话，我怕怎么做？难怪会做不完，要一直加班，所以有些主管会说，到底你会不？所以宁可说叫他去上点课，恐怕还比较实际一点。好 ，OK， 所以第一个哦，请各位注意一下。这个地方的话，你可以 end 一个税，它就会有税出来了。那除了用这个方法之外，其实坊间哈，但证照考试里面呢，它好像不是要你这样做，它要你用第二招，按右键，储存格格式。如果你不用刚刚那个方法的话，还有第二种方法。不过第二种方法，它实际上不是在后面加个税，而是在格式里面。所以你按右键哈，这边有个储存格格式，格式里面呢，你可以选择一个制定。制定之后的话呢，你选择这个类型里面输入一个零，零指的就是你现在这个数字，后面你再加一个什么呢？加一个税。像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，上面有个范例，47岁，哎，有没有？就是在制定里面哦，好，特别注意按右键哈，储存个格式里面制定，然后呢，零表示是你这个数字。税表示加在后面，哈啊，中间不用加 and， 刚刚是要加一个 and， 按确定，嘿，然后呢再把它点两下，你会发现呢，结果哈好像一样，但实际上是不一样，哪里不一样呢？如果用格式的话，哈，它实际上里面存在储存格里面的资料还是47，它不是47岁，可是用刚刚那个方法存在储存格里面是47岁。OK， 一个是格式的，一个是真的是做多一个字的动作哈，啊，两个方法反正都可以的，不过因为考试它是考你后面那个方法 ，OK， 好，所以第一个哈，请各位试试看哈，哎，如果你将来需要计算那个税的话，哎，第一个问题就解决了，对不对哈？
现在蛮简单的，两下就做完了。不过我发现哦，真的这两下，如果你熟的话，真的很快；但你不熟的，我看可能要耗很多时间。那、啊、你就记得把这个东西记下来。哦，像我把它录影下来哦，造福很多人。为什么？我 YouTube 上面很多人都去打那个如何，比如说，哎，计算那个年龄，对不对？他、啊、有时候会Google 到我的东西，然后看一看，哎，就因此而学会了，工作就解决了。哦 ，OK， 所以当然你也会懂得 Google 也不错了哈。哦，第二个问题就是说哈、哦，开课级别、结束日期，这个是一个蛮，如果你今天在比如说一些。像我们有进修推广部哈、哦，哎，他开课日期是这一天，那结束日期是代号，你要去查什么呢？查这个代号，它是30个小时，那一周上3个小时，所以要上几周？上10周。可是呢，第一周其实就是这个日期，所以要把第一周给扣掉，因为第一周就是算7日期的，所以就是这个日期再往后推几周，推9周。就是结束日期，可是问题啊，光这个公式就很头痛了。那你有没有办法做一个公式，去把这件事情完成？如果可以的话，那你很快就可以下班了。如果不行的话，啊，你又要弄很久了。为什么？这个时候你要把计算机拿出来，然后呢慢慢查那边，然后查来查去。OK 哈，啊，有没有什么快一点的方法？一定是有的。等一下会跟各位做说明哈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。请各位先把这个地方几岁这个先完成齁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齁。